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绿色，是一个奇趣蛋。小贴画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挤豆豆糖。蓝色的小豆豆。橙色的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眼珠糖。美乐迪哨子糖。爆皮葡萄，这么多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毛毛虫软糖。看看粉色是什么？小猪佩奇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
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奥特曼巧克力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超级巨无霸大汉堡。